认真一点，两位老爷，你们是动力火车，你们没动力哦。怎么越跳越厌世？动力火车推出新专辑《结伴》，已经出道27年的他们，特地回到第一场演唱会的地点——大安森林公园举办音乐同乐会，和粉丝一起忆当年。就像被催眠一样，超过了负荷也硬扛。说想念我就前往，花生花瓣，你要看见我左边做烛光。像催眠一样，梦游在虚拟的剧场。如果能彻底绝望，就没捆绑，反而还没灭去那丝希望。最让我爱上，为你锻炼的胸膛，还想承担。重量一个人等天亮，爱你的心无处安放。我爱你的时候你看着他，爱无法隐藏，爱你让我退让。他对你说了你们满意吗？哎，好了。不是，不要说你们不满意，我都看不下去。可不可以刚 rehearsal？ 不是，这个跳再来跳这个很累，真的。哪会累？你们刚刚只有这样，而且我们应该这样子，对不对？有有有，很累。有啊。如果你跳多激烈，我就跳多激烈。哎，真的假的？对，除以二，这不是我说的，有好除以二，我杨千霏就献给你们。会跳啊，那你关我什么事？因为你刚说我多激烈，你就多激烈啊！我说除以二啊。请问会不会照镜子照到入迷，觉得自己真的太帅？哦，这个就不，我不会了。你真的不会吗？老实说哦。他的话就不一定。我高中的时候会。高中现在大概是30多年前。对，我那时候才16、17岁，我一直觉得自己真的很帅，很赞。有啦。我刚刚在台下啊，给两位看，就是我们第一次合照，对对对，大概是2001年吧。哇塞，哇长发飘逸，穿军装超帅的。我说了，我在高中的时候很爱照镜子，然后一直觉得自己长得还蛮帅的。真的，他其实我现在是自己承认嘛。他每次拍照的时候都要一定要耍帅。哇，忠孝东路走九遍。脚底下踏着曾经你我的点点，我从日照到夜息，从白跳到黑，我多想跳上车子离开伤心的台北，从小到路走九遍，穿南过陌生人潮，搜寻你的脸，有人走的匆忙，有人爱的甜美，谁会在夜擦之过的心碎平淡笑脸，什么公会世界一定是咱的，唯有你上坚持这多，有时都偏不是三世，敢知有这的兄弟为我讲心内话。